你这一杯酒，也就是舌头舔一下子的事就结束了。用不着，用舌头舔一下子都用不着。你光这一会儿倒我了，找烟喝。对方是专门喝吃不劲，要碰酒厂，是吃不劲。你碰了酒厂17、8斤。那我就看你倒这一杯，你直接拿这个桶喝呗。那个太小，那太小，不方便啊。那这大瓷缸，大瓷缸子喝。你这大肠是舀子喝。你要这一点酒，就是你天天就没有了。你这买的是多少钱的豆腐？4块钱啊？4块钱嘞。这酒5块钱啊？就这一杯酒是5块。两样5块。这一杯酒是1块。对。哦，你喝几杯？40来杯。40来杯。大爷猛呀你！你信不信大爷？我不信。你不信？我让大爷表演一下，你看看，你能喝几杯？平常也就是最多2杯。2杯啊！天冷多喝点酒啊！不是多喝，多少不行。哦，漂亮！大爷你吃啊？我看你都不吃。这玩意还没开吃。还没开始嘞。先酝酿情绪。这就开吃2、3年了。大爷多大年龄了？70了，70了还能喝个15斤酒还可以。15斤的酒量在你们当地算不算能喝的？不算，我最能喝的不算能喝。你见过最能喝的是多少斤酒？最喝的能喝1500斤的。啊？喝1500斤。1500斤。能喝我就10多斤。什么？我能喝我就10多斤。他想咱说他能喝的时候，一个人喝10多斤，你信不信？啥子劲？少脑子这些。大家都不信你啊？这不信是不是？不信。你这个酒就是让你10几斤的酒量。牛逼是谁干的？这个你这一杯酒，也就是舌头舔一下子的事就结束了。用不着。用舌头舔一下子都用不着。你光这一会儿倒我了。找烟喝。咋了？找烟喝。找烟喝就到这了。时间就够了。找烟喝你回去给他忘了。大爷，你用吸烟我信，你用烟喝酒我真不信。人家就喝给我嘛。大爷讲的这个酒，这舌头舔一下子不够，只能倒烟里边给烟喝了就。